公车到站，郑姓男子准备下车，赖小姐想要拦住他，结果两个人就在这里发生肢体冲突。还好旁边有热心的民众合力制服打人的郑姓男子，也帮忙报警。下公车后，黄先生看到两个人争执，先拿手机录影，直到看到郑姓男子要当街打女人，这时候他不录影了，冲上去拉开，直接制止他，然后把他压在地上。就在挣扎的时候，有被变说头去撞到我的下颚，去撞到门牙，门牙松脱掉。黄先生拉不住，还被他撞断门牙，嘴角流血。旁边路人开始加入帮忙，同理心啊，没有人理他，公车上面也很多人都没有理他。暖心路人让赖小姐非常感谢。赖小姐说，这次坐公车突然被不认识的人殴打，但是她在车上怎么求救？一车的学生、老人，大家都不敢插手，连司机也不帮她，没有感觉到有人要帮我这样子。公车司机就是因为他边开车，那他有搭他的肩膀说：“先生，你不要这样子。”没人帮忙报警，司机也没帮上忙。到站时，郑姓男子才有机会想离开，眼睁睁让赖小姐一个人挨打。事后回想，自己碰到坏人，有人静观漠视，也有人热心出手，冷暖两极。TVBS 新闻吕正成、徐敏娟台中采访报道。